大家好，我是小天。现在市面上的空调以变频空调居多了啊。变频空调的话，维修起来也特别简单，这个东西就不额外的说了。变频空调，坏的最多的就是这块外基板了，对吧？但是外基板的话，有时候我们不知道它这些电源的走向，哪一些东西比较容易损坏。今天我就借这一块格力的外基板来跟大家讲解一下它这个大致的电源的走向啊。首先，我手里面握的这3根线就是内基连接外基的这3根线，对吧？这个黑色是它的信号线。首先我们先不管它，220伏的电它供进来，首先供给保险丝。保险丝非常容易损坏啊，但是保险丝一般损坏的话，我们就要先去找这边的3大件，整流桥、3极管、2极管，这3个也是特别容易损坏的3个配件。这3个东西，其中的任何一个损坏都会导致保险丝被烧断。保险丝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它会经过这上面的一些元件，滤波啊，保护啊，然后将这一个交流电供给整流桥。整流桥的作用我跟大家说过了，它是将交流电转换为直流电压。整流桥得到这个电压以后它会经过3极管、2极管，这个滤波电容，还有这个电抗器。电抗器最大的作用应该是储能，还有这个电容，它一般就是储能还有滤波起这2个作用。它就是起滤波，还有这一个储能，然后将这个电压供给压缩机，还有这个变频模块，它这个压缩机就会得到一个非常稳定的电流。还有一组这个310伏的这个电压，它会经过这个电源管理芯片，通过变压，变压成12伏15伏5伏电压，给它输出来。然后这个有一个5伏电压，它又会经过这个3档稳压器，供一个3.3伏的电压给这一个CPU， 也就是我们组成的这个芯片 IC。这就是整块板的电源的一个大致的走向。这一条路上的某一个东西损坏，它都会造成不通电，不通电就是不通讯，它就会造成这个外基板报一个这个16的故障代码。但是既然是电源走向的话，这其中我们就需要通过一系列的测量。如何来测量呢？静电电源线讲了，现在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个信号线与零线之间的关系。信号线与零线之间有个什么关系？我们准备一个万用表，将其打到直流档，直流档不是交流档，一定要记住，直流档我们去测量这2根端子上面的直流档。直流档它一般会有一个跳变电压，20几伏、30几伏、40几伏，最高不会超过56伏直流电压。只要这2根线有跳变电压，那么说明跟这一块变频板外基板的关系是不大的如果没有跳变电压，甚至连一点电压都没有的话，那么一般都是外基板有问题。但是有的时候呢，我们测量它有这个电压，也不能够就说完全排除它是没有任何故障的，有一些问题，就是说大致的来判断一下而已打一个最为常见的故障现象，就是这根信号线到内基的信号线连接不好。很多粉丝就说自己家里面的空调116，首先问小天，小天就会说，你先把这根线给它换一下，就是这一个原因这根信号线出的问题也是比较多的。因为像格力的空调出现116，绝大部分都是外基板有问题内基板的故障好小的先要排除这根信号线内基板的故障很小，你修100台可能也就1台2台是内基板有问题，因为外基的电源电流这些比内基要高，所以它的故障率出的就会比较多一些。刚才说了，这边有个310伏的电压供给压缩机，还有一组是供给这一个变频模块，对吧？这个变频模块供给谁呢？供给 CPU 了，它有一个6路驱动，然后它驱动成3路供给这个压缩机UUW， 就是供给压缩机的。它这边是一个小电流供出来，最后就2路为一组，就直接供给这个压缩机了。它这个里面有6个3极管2路为一组，所以它就输出来3根线。但是它这个电是供给压缩机去了，对吧？所以当这一块电路出现问题的时候，它就不会报16的故障它一般会报一下这个压缩机与压缩机相关的故障。还有一种故障现象就是说，它有可能故障都不报，故障不报是什么呢？它这里6个电阻有问题，它可能连故障都不报。但是像这种有问题的话，我们一般是可以通过万用表直接测量出来的它这6个电阻都是一样的就是直接供过来的。然后它这6个电阻旁边这3个电容，它也容易坏，它故障什么都不报，它就是不工作。
还有容易坏的，前期的视频我已经说过了，它这边是供给这一个电源管理芯片的这3个电阻啊串在一块儿，也就是说顺着这个电源输出的走向，它这个保险丝3大件，还有这6个电阻，还有刚才我说的这3个小电阻特别容易坏还有这个模块这是特别容易坏的。最后不能够落下了我们的这一个502这一个502的这个电阻，这个502我视频拍过，但是我漏说了，它这个502损坏的时候，很有可能就是说你测量这个信号线与这一个零线之间，它有一个56伏，它不动，它不跳变，就是56伏。像这种情况，一般直接把这个502给它换了就行了而且这一个502有一个特性，就是说有时候你不想换，就是说自己判断一下是不是这个原因锁定一下这个原因。怎么来锁定？我们把502的这个电阻加掉、减掉，不要它也是能够工作的临时维修可以这样子操作一下。还有一种，它这个保险丝没断，但是这边它就是短路了，如何来区分呢？我们去摸这个地方，看它发不发热。它如果发热，就说明保险丝这边供电过去，供电了它还发啥热呢？那就肯定是这3大件它其中有短路现象。这玩意一发热，你去找3大件，一找一个准这是经验。这就是格力的大致的一个电源走向还有易损，这也算是对前2天的那一个16维修的一个补充而已免得你们老是在这里问其实换来换去就这么几个东西。我说了，502还有这边3个电阻，发财电阻，还有3大件保险丝，这是最容易坏的，一般就这样排查就行。今天出这一期视频只是说对上一期视频的一个补充，详细一点我都说了嘛，理论与实践相结合才能够学得更加牢固，对吧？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喜欢我的视频帮忙关注、点赞、加转发，谢谢。